近日，台媒爆料称，王力宏即将将结束所有隔离流程，去吴江见几个小孩，为了避免尴尬，会找黑人和范范夫妇同行。李金磊和王力宏之间有协议，如果说王力宏想见孩子，必须在吴江豪宅内。媒体爆出两人见面的一些流程，为了孩子，王力宏应该不会带律师，纵使父母有万般的无奈，也不能将这种负面传递给孩子。陈建州曾发文回应王力宏事件，称一场家务事发展至今，没有人是赢家，不管是现在还是未来，我都会陪他们。最后也回应了男权妈妈的弹头，点名质疑，还宣传起自己的球赛。此前随着王力宏私生活混乱的风波四起，陈建州夫妇也牵扯其中，李金磊第一时间主动出来。